欢迎回到《非凡大探索》。接下来我们要带您到高雄的光华夜市，来看到这里有一家19年历史的加热卤味。老板娘说，秘诀在于熬煮卤汁的时候多了一道爆香老姜的程序，也因此这卤汁闻起来更加的香浓。店里头人气最旺的猪脚筋，选的是半筋半肉，以小火慢煮一个小时的脚筋，于是让胶质充分的释放，卤到有点烂又不会太烂，越嚼越香。每天下午4点半一开店，这家位在高雄光华夜市的卤味摊人潮久没断过。仔细瞧，等待的顾客都守在卤锅旁。原来这一锅卤汁就是迷住大家的秘密武器，顺着热气窜出的香味特别浓郁。伊在卤这卤味吼，啊鸡皮就伫这旁边，我无来买食看卖，真好食迄种啊气味啊，卤甲真甜甘。让人一吃上瘾的喷香卤味，老板娘今天大方公开，卤汁的关键食材猪脚居然是她老姜。原来老板娘金岛岗比同业多了一道爆香老姜的程序，这可是她19年前创业时自己想出来的哦。可能是家庭主妇的那个做菜的那个经验吧，觉得这样会比较好吧。辣姜爆香了，但要逼出老姜的香气，得小火慢炒，收干多余的姜汁，再把融入姜汁的沙拉油继续爆香，辣椒、蒜头和青葱，以新鲜香料提炼的精华辣油，紧接着要迎接二杀，不停搅拌，以慢火炼出糖浆。尽管过程得忍受高温，街坊的第二代从不含苦，因为他最了解单亲的妈妈当初创业时的辛苦。10年前是用推车的，然后要推汤匙，然后还要穿雨衣啊，这样子推的。他忙完，然后还要去补货啊，对啊，他待在这边的时间就一天要12-13个小时。好不容易炼出的糖浆，还得加进30多种中药、9箱醇厚的花雕酒，还有爆香的老姜等香料，以及家传老卤汁，样样都是精华，才能成就这一锅当家卤汁。而每一天第一个跳下锅卤香香的，就是镇店之宝猪脚筋。大火滚了以后，然后要用小火慢煮，嘿，让它慢慢的渗透。因为如果太大火的话，那个它的筋呢、啊、就会缩住了，就会变硬。还有小火慢煮，让它会有那个 Q 的口感。卤上1个小时，等半筋半肉的猪脚筋完全释放胶质，口感才会 QQ 软软。顾客点餐后再以热腾腾的卤汁洗礼，风味更香浓，吸引顾客3天2头就来报到。啊，1个礼拜2-3次，好吃啊，还软软 QQ 的，蛮有嚼劲的，特别入味啊，然后东西都吃起来特别香。嚼劲酷似口香糖的鸭箭头也是热卖19年的招牌，但要它乖乖入味可没那么简单。老板娘得出动味道比较浓郁的陈年老卤，以大火发威45分钟。口香糖它是鸭胗长面，有一个咱那个南部拢讲鸭箭头，嘿啊，然后它的口感是比较像鸭肠子，椰口感是较嫩的，然后不容易入味。所以我们要卤比较久的时间，然后那个卤汁也要调得比较重口味。鸭箭头起锅之后，还要和中药胡椒来个天旋地转。卤到有点烂又不会太烂的鸭箭头，细细咀嚼，唇齿留香的余韵，让人一吃上瘾。不太敢吃那个，可是他们家卤味还蛮香的，所以就去掉那些腥味，这样蛮喜欢的。本身是单亲妈妈的老板娘，秉持把顾客当孩子的经营理念，让她在寒冬仍坚持亲自清洗蔬菜，每天准备的种类更多达15种，要让外食族也能营养均衡。特别的有爽脆的水莲、滑溜的洋葱，还有香甜的娃娃菜，这些都是老板娘的私房菜。
不止食材特别，这家卤味摊的配料也很与众不同，不像坊间赠送酸菜，老板娘送的却是九层塔和菜脯，就连坊间用卖的卤花生也一样大方送啦。蛮大方的啦，对啊，这一间老板娘还蛮大方的。我外面就是没有吃过那种菜脯的部分，对啊，然后还蛮特别，就是搭配一些它里面的食物还蛮入口。那土豆吼，有烂啊袂呢，讲吃起来佫会感觉 QQ 迄种感觉，真熬肉啊。从路边摊发迹的加热卤味，在母子档携手打拼之下，终于在6年前有了自己的店面。尽管从开店到打烊，每天都得忙上超过12个小时，他们仍甘之如饴。对卤味的热情，就像爆香的老姜，温暖每个顾客的心。高雄爆香卤味香得不得了。